我们今天会出现在球场？大家，我们今年有一个新的跟你一样的身份，你有队友了。对，我终于有好伙伴了。对啊，是哥啦，但是你都是一人这样子嘛。对啊，而且都是同性的部分。对，所以这一次，球团居然开先例。对啊，这个女啦啦队长的身份，不止一个，是有3个。3个吗？是。那我觉得大家应该很期待，因为不知道到底会有什么样的火花。而且我们今天是要来帮3位女团长来进行做特训。对，我跟你们说，啦啦队跟啦啦队女团长又不一样了。我觉得他们还要带动气氛什么的，我们可能带学妹就只要跳舞就好了。你们？有很多，我觉得很难，有很多经验啦，所以说要慢慢的就是先带他们实习，因为我在前1个月已经成军的时候，我就有先带他们先练过所有的舞蹈。那除了舞蹈的部分之外，其他的就要交给你了。那其实我们一开始呢，就是要来进行的就是身体套量。身体套量，当然，为什么？一开始就是要量身定做每一位女团长要有自己个人的风格。还有一段期间，你这是在说身材的保持吗？而且还没过年啊，上我们影片播出是在过年的时候。对。可以，那但是跟大家讲一下，那你们就是今天量完之后就要保持这个身材，就不能再发胖或是变瘦。好，不好处理，因为要穿1整年，要穿1整年，没错。大家都叫我帅哥哦，对，有说到是，请各位注意大家自己的表情，有点怀疑的吗？好，首先先欢迎3位新的团长加入乐天桃园队，生力军啊！进行的就是现场舞台的实战模拟啦！只有壮最有精神，因为这个是你最担心的一个环节。我知道现在大家都很紧张，对不对？因为舞蹈的部分，我们歌曲实在太多了，所以需要有指导老师来帮我们调教一下。先举老师。一下动作，让你们感受一下这个现场气氛。好，那待会阿成呢也会跟大家讲说，比如说陈晨威是安打还是出局，那我们就要马上做一个改变音乐的反应。好，可以的。好，那我们就要来开始任务1喽。好的，接下来各位现场10号队友们，让我们站起来，晚上好。接着我们用最热情的声音来迎接我们乐天桃园的先发打序，跳起来！乐天桃园，最强！欢迎我们桃园最强的棒次，大家预备备，1、2、3，开始！最强7棒，最强8棒。这其实我真的有点不是很懂这边在干嘛。对。重点是这一整局，我们身为团长，我们要怎么去主持这件事？那因为我刚刚看到你们练习的状况是很片段的，来，我们先来做开场的介绍，
然后呢，开场的介绍放下去之后，跟着音乐动作，其实我感觉大家是有一点随随便便的，还在聊天啊，或者是什么东西。其实比赛已经开始了，大家都在看团长应该要做什么样的动作。开始了，好紧张，好紧张哦！不用紧张，不用紧张。嗨，大家好，我是 Rina， 大家好，大家请进来。今天呢，我要来跟你们一起为桃园乐天加油哦。那我们现在就要进行我们第一个先发打序 ，Go！ 正常，投手。桃园。现在的这个 Mission 2呢，任务2就是要进行下呛死的时候，啊，要怎么样去做带动气氛？对，那让我们一起来帮陈伟加油！声音可以再大声一点吗？很好，这边的朋友是不是很会唱？来唱下。10号队友们看场上的状况已经满了啦，耶！现在就要下呛死 ，Let's go！ 哦，对，我们有分进攻跟防守嘛。进攻的时候呢，就有很多千变万化的音乐啊。那其实防守也有，但是呢，主要就没有像进攻的时候这么丰富。那比如说量好球之后，我们希望呢投手可以投出一个三振，那我们会请 DJ 呢下一个三振他的音乐，对，这样子。三振他，耶！三振他，王一正加油，耶！谢谢。三振他，王一正，三振他。三振，耶！沮丧，但我觉得正常啦，毕竟有沮丧才会有进步的空间。那我现在能做的就是壮壮刚刚有教我，然后阿成还有曲，那能做的现在真的只有努力，对，没有别的法子。现在我只想把那个不安降到最低，那跟着 Rina 还有壮壮在球场上跟着大家快乐，对，就这么简单。我觉得信心，不单单是自己给自己的球迷，或者是壮壮啊，然后 Rina 都会陪着我，那就足够了，对。就是今天对我来说都是一个新的开始，对我就会把自己当一块海绵吧，我觉得要归零，就是以前学的东西，当然好的会用得上，但是我觉得我有非常非常多需要学习的地方，那也很谢谢。就是壮壮啊，他非常的有经验啊，他都会在我们刚练习的时候，然后跟我们讲解一些不一样的规则或状况。那我觉得这些都是我可以慢慢的去吸收。对，虽然不会很快，但是我会尽量的，就是跟上大家脚步，然后多跟陈哥学习啊。对，然后也非常的谢谢大家的陪伴。然后其实也很棒，就是他就是一直教我们跳舞的部分，所以我觉得就是很开心可以跟大家一起在这边。那我会继续努力。哇，要重新体验另外一种方式，所以我是蛮开心有这个学习经验的。那在很多不熟悉的地方，就是多练习、多努力，它就会成功。有一句话就是说，什么事情都会背叛你，但是练习不会背叛你。然后今天的那个实习一日之战呢，我觉得收获满满。那也很感谢曲跟阿成，还有 Howard， 还有 3G 的带领，让我们更熟悉整个团长该做的职位，甚至是球团当中里面所有的细节，我们都要把它担当起来。所以就发现，团长所担任这个责任真的是非常的重大，不仅是只有对象球迷而已，或者是只有把舞蹈跳好，他还有很多责任在里面的。然后我也看到今天在晨曦啊 Rina 他们今天在场上的表演，虽然有点生涩，但我觉得他们的基础真的非常的好。
即便是好像有一点点忘记，或者是有点不安，但他们都可以很赶紧的把这些动作背起来，或者是赶紧用什么方式把它补回来。我觉得这是在完全没有经验的情况下可以做到这样，我觉得给予很正向的鼓励，我觉得他们很棒。那我也希望那个球迷朋友除了帮我们加油之外呢，也一起跟我们多多鼓励，然后我们就可以一起做得更好哦。10号队友，我们全员主场见。